一块连我也一块数了，数落你什么呀？哭了呀？委屈。哎呦，数落啥了呀？我就说你当妈没有当妈的样子。当妈一点没有当妈的样子。我在教育老大，他还在那护着。你说这没法教育了，这就弄得孩子。哎，就在家里也这样啊？也会哭是吗？没怎么，他应该不哭啊。这个在台上抹着眼泪的女人。 就是今天的主人公赵女士，她给丈夫一家做牛做马，硬生生熬成了老妈子，办张美容卡居然还被丈夫母马败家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难道是她做了什么亏欠丈夫的事情吗？赵女士与丈夫结婚10年了，现在有2个可爱的儿子，老大8岁，老22岁。姚先生笑着表示，只要妻子同意，他还想再生2个女孩。赵女士直接回绝了丈夫。 他表示现在不可能要孩子了，本来家里的矛盾就很多，要俩孩子不是添乱吗？那么夫妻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矛盾呢？是结婚10年了嘛，今天也是我要来的。平时我感觉我干的挺多的，为这个家付出的也挺多的。我感觉在家里比上班还累呢。完，他就是总说我嫌我这干的不好，那干的不好的，总挑我毛病。他不是老实吗？管我就跟管学生似的，有时候站也不对，坐也不对的。赵女士向主持人表示。 因为丈夫是老实的缘故，所以经常把她当学生管教，有时候站也不对，坐也不对，干什么都看她不顺眼。丈夫为何这样挑剔她呢？赵女士大图苦水，现在一家6口人都住在一起，平时洗衣服做饭基本上都是她的事，简直快熬成老妈子了。她天天让丈夫数落的越来越自卑了。那么丈夫到底为啥这样对待她呢？你说有时候你说在家吧。 跟孩子坐一块看看电视吧，一会儿扣扣这儿，一会儿扣扣那儿，小毛病特别多。我都上1天班了，我到家不能放松放松吗？还规规矩矩在那坐着。姚先生解释倒不是他事多，而是妻子不老实，晚上在家跟孩子看个电视，妻子有时候抠抠这里，有时候抠抠那里，小毛病特别多。赵女士皱着眉头反驳道：“她都上1天班了，想放松一下都不行吗？”姚先生一本正经地表示。 他是希望妻子给孩子做个好榜样，因为妻子做什么，孩子就学什么。孩子那些坏习惯都是跟妻子学的，而那些优点肯定是随他。姚先生的这番话引来一阵大笑。难道他就这么自信吗？刚开始结婚的时候是我管钱，后来嫌我乱花钱，后来他管钱了，他还管钱以后呢，每月管给我600块钱的零花钱。赵女士向主持人透露，夫妻俩在经济方面一开始都是他管钱。 后来丈夫嫌弃他乱花钱，就不让他管钱了。丈夫每月只给他600块钱的零花钱，而这600块钱他还要给家里买菜买水果，办着玩这些，他连买衣服的钱都没有了。姚先生为何对妻子这样抠门呢？难道他不知道这点钱不够花吗？姚先生表示，妻子管了这么些年账，孩子都8岁了，家里没有存款，钱都花完了，肯定是妻子的原因。自从他管钱后。 家里就存上钱了，那么在姚先生看来，妻子都乱花过哪些钱呢？家里就给孩子、老人，就是我们买点保险这一块吧。啊，一开始我俩商议完了，就想买个几百块钱那种防大病的那些险种。啊，可是呢，被人家一忽悠，可能就耳根子软，一会儿一些教育基金呢、理财险呢，这些用不着的附加险都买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一年交2万多。姚先生向主持人透露，家里光是给老人、孩子买保险。 就花了不少钱，妻子被卖保险的一忽悠，买了很多用不着的附加险，一年要交2万多，这不是败家吗？妻子应该考虑到2个儿子的将来，平时过日子必须得攒点钱存起来，不能一味的花钱。赵女士不理解丈夫的说法，她觉得1年2万多也不贵，是丈夫不懂得把眼光放长远点。一旁的主持人表示，赵女士这是为家里人着想，也不算是乱花钱。 姚先生告诉主持人，妻子根本不是过日子的人，除了乱买保险，还花好几千办美容卡做SPA，从没跟他商议过，自己就去办了。赵女士连忙解释道，她就办过那一次，她平时工作也挺累的，丈夫也不知道心疼她，浑身酸疼的，她就想着出去放松一下，又不是经常去。姚先生表示，如果照妻子这么说，那些在家里做饭的妇女。 是不是都得办个美容卡放松一下？赵女士表示，这张卡都办好长时间了，她到现在都没花完，还剩2000块钱在卡里呢。
那么姚先生管钱之后日子真的好了吗？面对主持人的疑问，姚先生自信满满地表示，他管钱之后家里确实变好了，最起码有一些存款了。赵女士则不认同丈夫的话，她表示丈夫去年私自借给同事20000块钱，一直都拖着没有还回来，这是丈夫怎么故意瞒着她。而姚先生觉得那是他最好的哥们，那次是信用卡逾期了，着急填补缺口，正好他手头里有钱，就借给哥们应急了。赵女士表示，丈夫的这个好哥们直到现在也没还钱，而丈夫也不知道要钱，一直说能还回来。我可能张这嘴吗？男人嘛，是吧？什么男人嘛，什么乱七八糟，他就可不讲理了。姚先生感觉这是他的好哥们，男人就是得要面子，他哪能张这个嘴呢？赵女士无奈地表示，丈夫平时就是这么不讲理，她从来不找丈夫的茬，都是丈夫挑她的毛病。那么丈夫都挑她一些什么毛病了？原来姚先生在日常生活中经常嫌弃妻子做什么都不好，妻子炒菜放点肉都会叨叨半天，那个嘴就像见了着急海一样，没有闲着的时候。而姚先生打小就有一个毛病，一闻到肉味就恶心想吐，也见不得别人吃肉。在他的眼里，妻子是一个懒惰的人，孩子都起来了，妻子竟然还在那里四仰八叉的躺着，哪有一个当妈妈的样子。完了之后他还嫌我懒，嫌我起床晚什么的。孩子起得比他都早，孩子起来还得喊妈快起吧，还得催他好几遍才起。就是周六日的时候我想睡会儿懒觉，周一到周五是不是也是我给孩子做早饭送孩子上学，你不也不管吗？丈夫的想法令赵女士苦不堪言，她平时从周一到周五都负责做饭，认为周末休息一下也没什么，因为她也需要上班，不是24小时连轴转的机器人，周六日休息的时候就算丈夫做一回饭能怎样呢？姚先生解释道，她做饭不好吃，就算做出来了孩子也不愿意吃。赵女士觉得做饭并不是难事，她也是慢慢学会的，这些年来她一直为这个家默默付出着，可丈夫不但没有一句暖心的话，居然还嫌弃她懒，天天找事挑毛病，咋那么多事呢？在她看来，丈夫才是那个最懒的人，一下班就躺在沙发上玩手机，说话也装作听不见，就跟个木头疙瘩一样。主持劝说赵女士消消气，这些家庭琐事谁家都会有，夫妻之间拌两句嘴很正常。那么在教育孩子的方面，夫妻俩又是怎么处理的呢？在孩子的教育方面，赵女士无法接受丈夫的做法，本来两个孩子玩得好好的，只要老二一哭，丈夫就会不分青红皂白的吼老大，不问清楚是怎么回事就急眼了。姚先生解释道，老大比老二大5岁，大哥让着小弟理所应当，他总不能让老二让着哥哥吧，其实老大也不是东西，经常在家里拿老二找乐子，老二好不容易搭个积木，老大非得故意搞破坏，把老二都给整哭了，那他不得教育一下老大吗？而妻子不但不懂得教育孩子，还特别护犊子，这不是添乱吗？听到丈夫这样说他，赵女士委屈地哭了起来，她表示只要孩子犯错误，丈夫就要不断地数落他，还声称孩子不干好事都随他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看到妻子泪流满面，姚先生并没有一点心疼的意思，他觉得当妈的就要做好榜样，不要处处维护孩子，既然做错了事情，被他教育几句也没什么的。赵女士忍受不了丈夫当着孩子的面数落她，丈夫的严肃认真让她一点当妈妈的尊严都没有了。那么姚先生觉得妻子怎么样呢？姚先生是做教育工作的，平时喜欢说教别人，他不理解妻子为什么不能接受这样的说教，他认为所做的这一切也是为了这个家在着想，妻子应该理解他。在赵女士眼里，丈夫是一个大男子主义很强的人，动不动就怒吼他们娘俩，搞得家里人心惶惶的。难道赵女士这些年一直忍受着丈夫吗？他大男子主义挺强的，有的时候吧也不问什么原因就一直吼，完了脾气也挺大的。你说我脾气大，我觉得他脾气比我大多了，那现在都学会离家出走了，夜不归宿。姚先生向主持人吐槽道，妻子的性格很倔强，一言不合就夜不归宿，就因为他给两个儿子买了个上下床，他和儿子辛辛苦苦装了3个小时，两个孩子爬上爬下玩得很高兴，没想到妻子一下班回家
就嫌弃这个床哪里都不好，觉得这个木头有甲醛味，得逼着他拆了不可，也不考虑他的辛苦。当时他已经做过了除甲醛的防护，所以无法接受妻子的要求，一生气就没给拆掉。可妻子还是不依不饶，拖着被子就下楼去车里睡觉了，三天三夜都不愿回家。赵女士觉得丈夫的辛苦她能够体会，但买床这件事应该跟她商量一下，而不是私自做主直接买回来。而姚先生则认为买个1000多块钱的床没必要商量，他这个一家之主难道连这点权利都没有了？原来在赵女士搬去车里睡后，她曾多次上楼恳求丈夫把床拆掉，最后终于在她的软磨硬泡下，丈夫才把床拆掉送走了。这对夫妻之间都有着自身的想法，却都不会为对方着想，难道他们就因为这点鸡毛蒜皮的事情觉得日子不能过了吗？赵女士想听听各位老师的意见，帮忙分析一下她该怎么办。从两人相识到结婚，赵女士以为只需要经营好两人的家庭就可以了，没想到却成了她照顾丈夫的一家老小。其实她并不觉得累，也没想抱怨这些，但丈夫日复一日的数落令她实在接受不了。赵女士希望丈夫改点这些毛病，那么姚先生能意识到她自身的问题吗？两人当初又是怎么走到一起的？原来在两人相识的时候，是姚先生主动追求了赵女士。当时毕业的时候，父母都希望她回山西老家发展，毕竟家里的人脉都在那边，可以找到一份比较好的工作。父母甚至连女朋友都给她找好了，但姚先生就想找一个真心喜欢的，于是为了赵女士留在了天津，两人在一起过起了小日子。那么两人之间的问题到底该如何解决呢？情感专家于百红表示，在学校有三好学生，其实在家庭也有三好丈夫，把工作做好，把孩子教育好，把老婆哄好，显然姚先生是评不上的。如果丈夫经常像说教学生一样的去数落妻子，甚至让妻子认错，那么妻子的内心肯定是抵触逆反的，所以毫无作用。姚先生工作压力大，玩手机也很正常，但如果经常这么玩，怎么去教育孩子少玩手机呢？姚先生剥夺妻子经济大权的做法一定是错的，女性管钱比男人靠谱，因为他们很细心，之所以想要这个管理权也是为了安全感。丈夫给妻子管钱就是出于信任与爱，赵女士的要求并不过分。其实妻子管钱只是一定的象征意义，大的事情妻子一定会找丈夫商量，不可能故意瞒着。而赵先生有一个做法极端错误，那就是在孩子们面前去肆无忌惮地贬低批评他们的妈妈，这样做的后果就是孩子会看样学样，同样去不尊重他们的妈妈，甚至孩子还会有看不见的内伤。赵女士刚才的泪水是一种抗议，她不是为了自身的问题，更多的是为了孩子。其实凭着屋檐下生活了6口人，而妻子却没有一句怨言。情感专家希望姚先生学会多夸奖妻子，多感激妻子的付出。情感专家周小鹏表示，有些男人就是身在福中不知福，姚先生一直埋怨妻子把家里经营得不够好，那姚先生为何不能多赚点钱呢？70多平方住着6个人，每天这么拥挤的生活，作为一个男人，姚先生怎么没本事多赚点钱，让家人住上170平方的呢？听了专家的话，姚先生低着头不知如何是好，他坦言自身确实有做得不对的地方，也需要慢慢改进。情感专家周小鹏直言不讳道，姚先生喜欢要面子，借给朋友的钱张不开嘴要，那么女人不就是爱美爱漂亮，难道不该买吗？10几年了，花了5000块钱做个美容卡，还被骂成这样，为什么这样对待妻子啊？赵女士早上要起来做一家6口的饭，还要送孩子上学，白天赶到单位上班，晚上再赶回来做家务，这么多忙不完的事情，她难道不知道辛苦吗？姚先生作为一个丈夫又在干嘛呢？如果说这个家里面赚钱两个人都赚的话，那为什么家务是他一个人做呢？孩子是他一个人带呢？姚先生能有这么好的媳妇是福分，居然还不知道感恩，把媳妇骂成这样，难道不觉得羞愧吗？赵女士作为一个女人也不争气，干嘛一个人在车里住3天呢？就不能去住宾馆吗？为什么不能去住个5星级酒店？10月份的天气已经很冷了，姚先生不知道把妻子哄回家就在那里放着真的忍心吗？
如果他真的娶到一个败家的女人，早就跑到五星级宾馆了，反正不在乎花了多少钱。可是他在车里住了三天，为的是谁啊？还不是为了这个家在省钱。5000块钱的美容卡，跟赵先生结婚10年，算下来一年才500块钱的美容费用，怎么就不行了？做男人别太小肚鸡肠，心胸放大点，而作为妻子也不要什么事都憋着，难道要憋到孩子18岁才离婚吗？赵女士要学会与丈夫沟通，讲一讲，不要闷在心里受委屈。一个女人憋在心里都不敢哭，这得多委屈多难受啊。情感专家莎娜老师表示，姚先生的个人理论一点都不像现代家长的理论，不是哥哥就必须得让着弟弟。现代家长说这句话非常伤害孩子的心，凭什么大的就得让着小的？姚先生不要认为做什么事都绝对正确，不能欺负老实人。赵女士就是那个所谓的全勤妈妈，这边顾职场，家里面照顾孩子，洗衣煮饭一肩挑，孩子工作两手抓，勤俭持家孝敬公婆。就是因为赵女士是个老实本分的好媳妇，所以姚先生才敢这么明目张胆地欺负人家，在孩子的面前数落她。男人一生最好的投资就是善待妻子，只有善待了妻子，家庭才会和睦，男人在外面的事业也会风生水起。那么听了专家们的话，姚先生能体会到妻子的心酸吗？咱俩结婚10年了，你给家付出了很多，确实我也看在眼里了。今天听了这么多，我觉得我以后无论在家务上还是教育孩子上，我也会尽我所能，能帮你分担帮你分担。就是希望你以后，就是我指出你的毛病的时候，希望你能够改正。姚先生望着妻子表示，妻子的付出他都看在眼里，今天他也懂得了很多，以后会在家务和教育孩子上，他也会尽其所能多帮妻子分担一些事情，希望以后他指出妻子毛病的时候，妻子也能够改正。难道赵女士能接受丈夫的道歉吗？赵女士表示，如果丈夫还是好吃懒做，只会指责她，那么两人就不能继续走下去了。她想再考虑一下。难道赵女士已经对丈夫死心了吗？夫妻俩还能否重归于好？大门打开后，两人缓缓走了出来，最终赵女士还是选择再给丈夫一次机会，重新经营好他们的家庭。好的爱情是需要经营的，生活很累，余生也很长，难免会遇到很多问题，但遇到问题的时候一定要多交流，设身处地站在对方的角度，也就能够感同身受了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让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